新城乡立幼儿园毕业典礼及才艺表演7月1号举行，乡长何礼台到场祝福小朋友们即将要迈入小学的新阶段，他也感谢师长们用心教育小朋友，教育除了可以改变孩子，还进一步可以改变父母和家庭，让社会国家更和谐。我抓的很多都有，就是今天很勇敢的自己走上红地毯，很多的经费孩子优先，孩子的学习不能等。典礼当中，孩子们在市长的引领之下欢欢走入会场，获得热烈祝福的掌声。家长看到家中宝贝们穿着学士服要毕业了，可以说是相当的感动，也纷纷拿出手机为孩子们留下难忘的回忆。新南家的何立泰表示，国家要强盛，要从教育开始做起，除了向下扎根，也要加强人才培育，向上拔尖，希望家长们能够陪伴学童，让孩子们开启感官探索的世界，并且跟着孩子们一起成长。你们是今天的最佳男主角以及最佳女主角，乡长阿伯有交代哦，你们已经长大了，今天毕业以后就要到国小去读书，到一个更大的环境，学习更多的知识，所以你们要更加的乖巧听话，在学校听老师的话，在家里要听爸爸妈妈爷爷奶奶的话，有爱兄弟姐妹，认真学习，好不好？好。哇，你们都好棒好乖哦。好，最后我谨代表乡长何礼台敬祝各位小朋友学业进步，平安长大。秀林下面代表主席陈秀林也向小朋友们祝福，在我们所有老师他们呢爱心及耐心的教导之下，每位小朋友在我们乡坡都是快乐的学习跟成长。今日的小树苗，未来一定能够成为，替人遮风挡雨的大树。也谢谢老师长们的照顾。那真的虽然依依不舍，但是还要说再见哈。所有的小朋友从今天起就要面对一些新的困难跟挑战。那秀玲阿姨在这边祝福你们，未来呢每一场挑战都能够关关顺利，关关的来度过。在这边祝福你们大家鹏程万里，一帆风顺。而这次毕业生共计有55位，家长们可以数全程参与，让大家展现幸福毕业的歌曲。而前来的贵宾有现任邱光明、郑宝秀服务处主任、现任下面代表会主席陈秀玲、下面代表梁玉华、陈伯昌以及村长们都到场为孩子们献上祝福。记者蒋永义新闻报道。